大家好，我是中国乒乓球队马龙。大家好，我是潘凯乐，祝大家中秋节快乐。大家好，我是游泳运动员张雨霏。大家好，我是盛礼桐。大家好，我是黄雨婷。在这美好的日子里，希望把团圆的美好化作最真挚的祝福，送给每一个在中秋之夜思念着家的人。每一次站在赛场上，给我力量的不仅仅是对胜利的渴望，更是背后来自祖国和同胞的支持与鼓励。鲜艳的五星红旗不仅是我们拼搏的动力，更是我们心中永远的骄傲。无论距离有多远，家的温暖与思念都将永远伴随着我们。欢笑已过去，那些往昔会铭记。